各位点来师领任，各位前贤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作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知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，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非亲，灵宝齐鲁林山地，莲花映正好山胜，坐在中原山心壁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个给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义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吾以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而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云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宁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
周补南延归正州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盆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觉神不敢来寄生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踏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就此劫内寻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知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孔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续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使非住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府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耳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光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，南无天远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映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谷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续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
劳衰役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关紧随跟，无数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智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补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耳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氏洪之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以李淑显前贤，回向于李淑贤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济公佛佛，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健康不会增长，令其身心健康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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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恩师领任各位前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里，晚安。晚安，谢谢丽香姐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安。好，感恩，再见。晚安哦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拜拜，晚安。有红盘曲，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
龙潭主晚安了，220任晚安，22088晚安，2很优秀的前贤晚安沈同学呢晚安连前贤晚安22088晚安了按哪里？连前贤晚安了。不是按你的头。感恩护先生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在，各位护灵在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